这种日子天天搞得我嗓子，还你也别说那个药真的是管用，录了30首了，没有，录了20首了，今天应该会录到30首，但这几天很多朋友过来，很多朋友说要过来这里，哎呦，都不知道怎么招呼了，这段时间来嘛，又不得不招呼，不来嘛又不招呼嘛，等一下说不好是吧，这段时间特别忙，等一下，哎呦，现在都还没吃东西，烦死了！往去哪里弄这个肥肉那么肥？我还给你特意把那个油给煎了一下，你没煎干，嗯，满嘴都是油，我靠你！你看这，我靠，这跟我说煎干了，这抖的，看你太瘦了，让你补一下，知道吧？我昨晚上录到2点多钟，哦哟，太阳这么大。今天很热，哎呀，早餐呢？下午录完歌曲了才吃早餐。嗯，其实挺抱歉的，这段时间视频也没得在外面怎么拍。那个，我发生的最搞笑的一件事情就是，昨天我起床的时候，爸妈问我，说你今天在家吃饭吗？我就很奇怪啊，他从来不会问我这句话的。我也没在意，我就说没有时间啊，我说我要回去马上要录歌，他也没说话，他说嗯，去吧。回来的时候，昨天去搬东西的时候，昨天下午录完歌出去搬东西的时候，回来的时候，挑灯人问我，哎，你今天怎么回来那么早？我说录歌。小表弟也问我，你今天怎么回来那么早？我说录歌。奇怪是吧，他们都以为我去买菜。然后小洛就说，我以为今天师娘过生日，你在那里不会回来那么早。我说啊，我这么颠呢、啊、我说今天过生日啊，我是真的不知道也不记得。然后啊，我算了一下时间，重阳节过了，好像是我9月20多马上到了。我一看不得，好像真的是他生日，都已经6、7点钟了，7点多钟了吧，那个时候7点半，下午7点半，我赶快打个电话给他，他说我吃饱饭了，在柳东跟两个孩子。我说你今天过生日啊？他说嗯。哎呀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说自己了，真的把他生日忘了，忘得一干二净。我也忙起来，什么都忘，也没顾上。他呢也没说话，他就说你忙你就忙你的呗。他说反正我也不回家，我在这边跟小孩吃个饭就好，没过，礼物也没有，什么也没有，我靠，连句生日快乐都没有不？等你忙完了补给师娘就好了。我们俩最大的好处是什么？2017年结婚到现在，没有吵过一次架，一次都没有。就是说认真的那种吵架，一次都没有。嗯。我们俩最大到什么程度？就是有时候他总在那里抱怨小孩不听话，不听，这一大堆，就是说两个小孩，你儿子，他老是这样说，你儿子一点都不乖，一点都不听话。他就说小孩子要多跟爸爸一起，他有男子汉气概，老是跟妈妈在一起，就是这样，然后就是说这种想让我多陪一下孩子们，然后。最多就是到这种程度，这种其实也不算抱怨，其实他也是想我多陪一点孩子。然后呢，讲多了，我就突然的我就，因为很多事情很烦嘛，很上火嘛，就突然我就会来一句别打了，最多就是这样子没了，然后他就不说话了，他也不生气，我从来没见他发过脾气，我也不知道他发脾气是什么样子，真的，结婚到现在我一次都没见他发过脾气，所以你知道吗？我所有买的房子，所有名下有财产的东西，就全部写他的名字，没有一样是我的。我不要，让
他照顾孩子比我照顾强得多。我要带孩子啊，哼，小孩子跟我一样，一天有上顿没下顿，等我赚多一点钱，我给他搞套别墅，名字也写他了，我不要，这个钱钱对不住的。我呢，就像个工作狂一样，除了工作啥也不是。到现在，昨天生日过到现在，今天起床，我起床，他问我你去哪里？我下意识的问了一句：“今天有事吗？”哎呦，我是被电话吵醒的，那边人叫我过去，柳东那边叫人过去对接一下。昨天晚上，东莞的一个老板在柳州，然后我就过去晚上赶回家的时候3-4点钟，然后洗了个澡，今天中午12点钟，柳东那边的一个师傅要跟我对接，然后我就起来，起来忙完这边回家找热水器，到现在，才的录歌，然后吃一个早餐，等一下要吃完晚饭要继续录，约了老板他们过来吃饭。哎呀，我觉得我的生活，我觉得做一个父亲啊也不合格，做一个老公也不合格，我适合做什么呢？做我爸的儿子也不合格，跟我爸也一年沟通下来也没有几句，很少讲话，有事他就跟我讲，有事我跟他讲。做弟弟也不合格，那我都不知道我要做什么，做师傅也不合格，把自己放在工作中吧，先工作再说，别的都是假的，唯一能做的就是照顾好家庭，别的不想，是吧？我继续录歌，吃个饭又耽误我几分钟，我现在时间是算着时间来的。哎，兄弟们，真的多努力一点，哎，好苦，人生真的要多努力一点点。你看我妈的土鸡蛋在这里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去评价自己，也不知道怎么说自己，反正也不完美，也不咋地。谢谢从来不跟我发脾气的宝妈。吃完早餐可以吃药，等一下你帮我泡一杯这个，还有那个，还有这个中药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泡一碗，那个泡一杯啊，我继续录歌。等改天不忙啊，带宝妈他们出去溜一下，我现在先录歌，没时间矫情墨迹，乐观一点，开心一点，谢谢大家支持，加油干活。